缅甸战况第23集，今天是10月30日，我们分享昨天的战况第一次播报。我们分享的第一个是在缅甸马圭的叶南羌地区，军方的12辆卡车遭袭击，7人死亡，12伤。这个地方就是二战中最著名的叶南羌地区。我们分享的第二个，军方卡拉亚58营的5名军人起义参加革命。我们分享的第三个，10月29日一早，天还没亮，慈该省的娘地区，军方50多人在飞机的配合下，对村庄进行扫荡，房屋被烧，有村民在轰炸中死亡。PDF 赶去围歼。我们分享的第四个，昨天10月29日最初步的统计，军人死亡70人，还有未被统计到。我们分享的第五个是10月27日早上，德林达伊省的德湾海军基地，5个晚上在值班的海军逃离军营，其中1个人是班长，副班长1人，士兵3人。前段时间也是同样这个基地，一上尉带领部下12人逃离，逃离人数已达17人。这是比较重要的一个事情吧。我们分享的第六个，马圭市的涕零地区，民众的58间房屋遭军人焚烧，焚烧后军人要被打死的，把打死的30多具尸体放入居民房屋中一同焚烧，烧尸灭迹。我们分享的第七个，曼德勒市的新固地区的行政长官吴登稳被游击队枪杀。曼德勒火车站附近的站长叫高优碰被枪杀。我们分享的第八个，德林达伊省的朗弄市军方的线人2男1女被处决。焦山地区的警察局前面2伪军被击毙。我们分享的第九个，昨天石该省的娘地区发生遭遇战，军方10多人死亡，缴获了大量的武器，附近民众怕军方报复，2000多人达到逃离家园。石该省的康乌地区，军方用迫击炮轰击村庄啊，对自己的人民下手如此之狠，何况外人呢？村民逃往山中避难，累计全国受难民众已达上100万。我们分享的第十个，昨天晚上在曼德勒的鸟马拉警察局副局长叫拉扎温敏和警察沙昂在 KTV 娱乐时遭到枪击，造成1死1伤。他们现在也是醉生梦死啊，很多也感觉到了现在这个缅甸的形势的变化，毕竟是内乱嘛，所以后果很严重。以上就是今天的第一次播报，感谢大家的支持，由衷的感谢大家，我们下期再见。